另外，为了预防火灾、维护公共安全、确保民众的生命财产，宜兰市公所特别办理了到府安装火灾警报器的申请，总共提供了10000颗的警报器，并委托邻长发送申请书到市民的家中，请大家要把握机会来提出申请。而经过审查符合资格的人，公所就会派员到府来协助免费安装。宜兰市公所指出，火灾警报器要安装在适当的位置，才能发挥功效。只要填写同意书申请，公所将派员到府免费协助安装，可在灾害发生时收到最佳的预警效果。火灾警报器最主要的功能啊，就是预警效果了哈。有当时啊，你煮食好哈，啊，瓦斯袂记你切，啊，是讲有当时啊哈，啊，这个电线方面哦有冒烟哈，都能够侦测出来哈。功能非常的强，非常的好吼，予咱每一个人大家当吼啊，警示到火灾的严重性，啊，若甲增一点吼，我们就比较安心放心了吼。因为家家户户如果能够多一层保障，多一层预防，对我们家中这个失火的这个概念能够再度提升，也保障我们人民啊，减少这种发生火灾的这种憾事。所以在这边要呼吁大家，所有的市民朋友尽快来申请办理装置。市长江中渊表示，资源要用在需要的地方。这次补助以没有设置火警自动警报的场所为对象，针对室内5楼以下的公寓、透天厝或平房等处所，请涉及在宜兰市的乡亲填写同意书之后，向所属的里长提出申请。因为咱看到真侪现象，就是讲，捌发这个火灾警报器和主体。但是啊，主体吼根本也无甲倒起哩啊。话讲厝的内底无工具、无马椅，吼啊，变作则囥咧啊，这个厝边吼，也是角落啊，囥久吼，话也毋知影讲，当迄是头家蛇，也是头啊，这个狗爷的，啊，则毋知影伊的功能伫哩啊。所以这个情形，咱发现着讲啊，如果啊，咱无亲自去甲安装的时阵哈，啊，会造成啊，这个民众啊。伊无甲即个火灾警报器倒去伫伊个厝顶，所以咱希望讲啊，如果你也愿意，予阮入去厝内底甲你装饰个时阵啊，啊，请恁同意书哈，写予阮交予里长哦，啊，咱就来甲进行。受理登记日期为109年11月15日到12月15日，限量10000颗，敬请市民朋友把握机会。火灾警报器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。